主料：紫甘蓝一个，雪梨一个，辅料：橄榄油、盐、白醋、白糖。准备时间：10到20分钟。制作时间：10到20分钟。准备好原料：紫甘蓝切丝，加盐15分钟，雪梨去皮，切条，倒掉紫甘蓝腌出的水分，混合雪梨和紫甘蓝，加白醋、橄榄油和白糖拌匀即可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订阅本频道，